大家好，本期和大家主要讲解辅助驾驶系统界面显示 GPS 状态异常的排除方法。 GPS 信号是由千寻账号提供，主要负责辅助驾驶的定位信息，导引车辆实现高精度作业。在使用过程中，当显示屏主界面显示 GPS 状态异常时，点击显示屏主界面左下角设置按钮，选择故障诊断，查看故障状态和原因，返回主界面。 GPS 状态异常的排除方法。方法一，在使用过程中显示界面出现 GPS 状态异常，千寻账号未固定，检查卫星天线有无遮挡物，保持卫星天线清洁无污物，远离树木等遮挡物。方法二，打开仪表罩，取出 RTK 控制器，检查 RTK 控制器上的定位灯是否亮红灯，常亮为 GPS 信号正常，若状态为一闪一闪亮红灯， GPS 信号未固定。方法三，检查 RTK 控制器版本，最新版本 RTK 控制器侧面标贴上有两个黑点，若没有，则需要更换 RTK 升级版本控制器。方法四，检查千寻服务账号是否到期，若前期辅助驾驶能够正常工作，后期界面显示 GPS 状态异常，在显示界面上点击设置，选择关于，选择千寻服务，进入查询界面，查看千寻账号是否显示，显示账号为正常，若账号不显示，需要将 RTK 控制器上的 IMSI 号提供给技术人员查询有无到期，如果账户到期，则由技术人员进行处理。本期就讲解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